山洪爆发，河水猛涨，村庄农田被淹，农业生产遭受重大损失。下雨时间太长，地太缺呀，完了一刮风全倒塌了。政府帮扶，技术员下村，田间地头指挥受灾群众生产自救。下边两片老叶子，咱们去了它，它因为它带菌啊，不是。欢迎收看《经济半小时》。沪深股市今天仍然没有出现反弹。报告显示，地产企业的资金链已经相当脆弱。在珠三角地区，其中一部分中小企业正在想办法解决融资难的问题。大家好，欢迎收看《经济半小时》。7月19号，河北省石家庄市出现大范围强降雨天气。从19号到20号夜间，仅仅一天时间，石家庄市平均降雨量达到253.3毫米。其中石家庄西部山区遭遇特大暴雨，西部各县的最大降雨量达到721毫米。特大暴雨导致山洪爆发，河水猛涨，部分村庄农田被淹，农业生产遭受重大损失。这谁要在这买的？一块。这个头太小了，这便宜点吧。这挨淹了，你洪水不是冲了几雨水的，小长不起个来呀。画面上，这个正顶着烈日卖红薯的人名叫高建胜，他身边的这一车500多斤的红薯是刚从自家地里挖起来的。尽管来往的路人不少，但一个多小时过去了，高建胜一共只卖出了80-90斤。车里个头大一点的红薯挑的人还挺多，但个头小的红薯几乎无人问津。上了没人要，没人要。带上的没人要。像这样的能卖到，能卖5毛钱。像这样的啊，这样的就是4毛5毛吧，也是对人要呀。像这样的，最后剩那个点儿，哪家都喂猪了就。高建胜的家住在石家庄市赞皇县西江洞村。2015年，他在村里承包了80多亩地，其中有8亩种上了红薯。高建胜回忆说，2015年秋天，他的红薯刚从地里收获，就有商贩上门，而且价格也不错，以1斤1块钱的价格全部被收购走了。而今年红薯的长势不好，个头小，商贩给的收购价格很低，无奈之下，高建胜只能自己去集市上零售。你自己零卖多弄些钱，然后你地里走的话，产量又达不到地盆钱里。上地里收着饭了，1斤自给5毛钱，跟我们另卖下来能差一半。那他也是按照个头来定这个价格是吗？对，他是在地里3两起步。记者来到了高建胜的红薯地，眼下这一片红薯地看上去长得郁郁葱葱，似乎和普通红薯地没什么区别。但高建胜说，今年这里的红薯个头比去年小了一半还要多。这一个个头有多少斤？它一个个头也就是1斤7-8两。今年像这个个头的基本上没有是吗？对，基本上没有。像这样的还有这样的，这都太小了。今年这样的是大多数。对对，像这样的太多。高建胜告诉记者，他家的红薯地旁边紧挨着一条当地的淮河。2016年7月19号的特大暴雨中，淮河水位暴涨，高建胜家的红薯地成为了一片汪洋。这边这个水有多深呢？到了那边腿的那边深，腿的起来。就这一片全都淹没了是吗？对对对。从4月初开始，整整忙活了3个多月，一场洪灾不仅赔了人工和时间，还可能连本钱都收不回来。看着完全被水淹没的红薯地，高建胜以为红薯要绝收了，近10000多的投入肯定得打水漂。就在高建胜不知所措的时候，赞皇县农业部门的技术人员找到了高建胜，并告诉他，只要能在2天内及时排水，红薯还可能有收获。完了以后，那个县里就组织排水，完了觉得能让损失降到最小，能回点本，不至于全都赔了。虽然红薯的个头小了，需要到市场上零卖才能多挣点钱，但这对高建胜来说要比绝收好得多。正常话能到5-6天斤，
那今年这一亩地大概能收多少？一亩地大概也就是2天多斤。现在能把这个成本收回来吗？应该差不多吧。2016年7月19号，位于石家庄市西部太行山区的赞皇县、井陉县、平山县等多个县区在强降雨中遭受特大洪涝灾害，全市农作物受灾总面积达到110万亩。高建胜所在的赞皇县7月19号平均降雨量达到了419.2毫米，农作物受灾达到104000亩。我们蔡县里212个行政村，380多个子家庄几乎寸寸受灾，一共农作物的种植面积是301000亩，受灾的呀达到了104000亩，其中承灾的就是69000亩，这里边也包括了21500亩的拒收面积。由于山区地形复杂，农田受灾程度存在很大差异。在赞皇县西龙门乡的白鹿村，仅仅一路之隔，两片农田的受灾情况就完全不同。一边是农田堆积着厚厚的泥沙，而另一边的土壤则被洪水完全冲走，只留下了大量的石块。是挖沙冲毁的属于最严重的，刚才咱看那个把河卵石露出来那个，那是最严重的。这地话咱经过重新整理的话，发生的能种，这的话可能是不影响明年耕种。其他的那个450亩地话，他说一下把河卵石露出来了，我估计话发生的有一年时间吧的。农田被淹，庄稼受损，赞皇县的农业灾后生产任务十分繁重。即使是看似简单的清淤工作，也因为土质和湿度不同，有着不小的难度。不是沙子，沙子下边是那种特别细的那种褐泥，褐泥话它是耕不动，机器耕不动。下来的话，你看非常，你看，非常湿，非常硬，还非常细，它是。像这个怎么恢复？大概需要多少时间？这个恢复的话，我估计得到10月以后吧。太阳那时候太阳也比较好。然后的话，我们换了。这都得画图，整个整个里面把它拉出去。恢复工程复杂艰巨，需要投入大量的人力和财力。按照石家庄市的灾后恢复重建总体实施方案，8月30号前就要完成绝收严重受灾地块改种补种任务。根据初步测算，全石家庄市的农业灾后恢复共需要资金约2.7亿元，其中13.5万亩绝收农田改种的物化补贴占675万元，化肥农药资金占1500万元，农田耕作资金达到675万元。然而，农时不等人，要在短时间之内筹措完成如此巨大的救助资金存在困难，因此手里的每一分钱都必须花在刀刃上。通过政府补一点、群众让一点的办法，多方面筹措资金。恢复农业生产，同时要进行科学规划、高标准设计。农业项目资金要重点向灾区倾斜。现在，赞皇县的受灾农户已经领取到首批救灾种子8000公斤，其中多数是白菜、萝卜等生长周期较短的蔬菜。粮食丢了，蔬菜补；摊地丢了，坡地补；早熟丢了，晚熟补。在立秋节气前后，赞皇县的多数绝收农田已经顺利完成了改种补种。我们在这个20天的时间内，完成了回种和补种，16000多亩，达到了75%以上。现在，高建胜另外受灾的10多亩地也已经全部补种上了白菜种子，这10多亩地。在受灾以前种着春玉米，洪水经过后，整片的玉米全部倒伏，和夏玉米不同，没办法再通过排水扶正来恢复生产。因为缺乏经验，高建胜事先并没有购买农业保险，仅仅这12亩地绝收的玉米给高建胜带来的经济损失就达到了近50000元。那个当时的话，那个已经上磅了，然后就是说上面重量比较大，下雨时间太长，地太缺呀，完了一刮风全倒了呀。就是说扶起来也没用了。对，那个抽起来也不行了呀。清除完倒伏枯死的玉米，高建胜领到了政府发放的救灾种子。
赶在立秋节气时，高建胜在这片空空荡荡的地里播种上了白菜种子。因为一直只种玉米、红薯这些农作物，怎么种蔬菜，高建胜的心里还是有些没底。关心的就是本来没种过菜，技术上不知道怎么管理。现在白菜种子已经出了苗，高建胜在高兴之余遇到了管理的问题。对吧，像那样的咬了就不行了，等于是死了。嗯，像这个我看不少呢，被咬了。嗯，它咬以后你都得补苗，都是补苗补苗，还跟那一样的一样。补种上白菜的这片地，有近四分之一都被虫子咬坏了。高建胜很心急，马上给负责农业救灾的技术员郝俊丽打了电话。那个问一下，那个白菜苗，有的都让虫咬了，有的那地方没出，是怎么回事啊？啊、哦，你有时间过来一下吧。嗯，我在地里等你。水灾后怎么排水、怎么补种、怎么施肥打药，高建胜没少咨询技术员。技术员郝俊丽到地里仔细查看后，判断这是前几天陆续下雨，使农药失去了药效，从而导致病虫害增加。可以再喷施一次。咱们喷药啊，最好是使用那个低毒低残留的那个高效滤清聚酯。现在因为它主要是蚜虫啊，或者是那个你不是两边都是挨着这个玉米地嘛，玉米地都是那个玉米明跟那个棉铃虫它那个危害所以是用那个聚酯，高效滤清聚酯可以防的。那个生物农说完了病虫害的防治，郝俊丽还不忘嘱咐他：立秋后天气又开始转热，太阳暴晒后地表出现开裂。怎样控制土壤水分也是需要注意的。在那个一早一晚，这个土层这个它不太板不太硬的时候，进行浅层的中耕。你看咱们下边这个土壤的水分含量比较大，是吧？这样中耕以后呢，可以散发人深层这个土壤水分。听了技术员的讲解，一直很担忧的高建胜脸上终于露出了笑容。白菜应该是看今天价格行情，价格好的话应该是迷失一部分，市场上多少比较踏实一点。刚给高建胜说完病虫害防治，技术员郝俊丽又马不停蹄地去其他的受灾户地里看情况。在719特大洪涝灾害后，郝俊丽和赞皇县农牧局的其他23个工作人员全部进驻农村，指导农户生产自救。灾情严重的西龙门乡就是郝俊丽负责的乡镇，玉米在西龙门乡的种植面积达到了70%。经过排水排涝、培土扶正，现在玉米正在逐渐恢复生长。但在水灾过后，病虫害也进入了高发期，不少农户都遇到了棘手的病虫害。这个就算有病了，是吧？对对对，这个就是夜斑病。夜斑病。这个可以用三唑酮跟西唑醇这样的那个杀菌的。对对对，药物喷雾那个防治啊，防治。然后是发病太多的话，这个底部的老叶下边两片老叶子，咱们去了它，因为它带菌啊，不是。水灾后，当地政府向村民们发放了农作物灾后恢复说明书。但农户们遇到的很多问题都不如直接在地里说更加清楚。对对对，都要去掉。不是，不能都去了，都去了这个光合作用就影响了。就是去两片，去两片，去两边撇了它。对对对对，然后到外边集中销毁，不能在地里边销毁。这时又有几个农户过来向郝俊丽询问关于补种种子的事儿。对，我们村里大部分都用种油，都愿意种这油菜，都愿意种油菜，是吧？因为我们村里每年有种这个水灌，这个水灌，今年的9.1红这个9.19这个洪水以后啊，上情也特别好。因为赞皇县坡地较多，有些农户不想种统一发放的白菜和萝卜的种子，提出要补种油菜。郝俊丽告诉农户，县里正准备赶在9月15号以前筹措资金购买一批油菜种子，但具体购买多少现在还没有确定。郝俊丽决定再去别的村看看，了解一下乡里到底有多少农户想要种油菜。
这是上书记是吧？啊，我是农业局的，现在就是来，咱不是前段时间发那个蔬菜种子是吧？然后已经进行一部分那个该种不种了，然后现在就是看一些坡地不太适合种蔬菜的地方咱们看看那个那什么有种油菜啊，还有别的种植那个愿望呗。听说可以帮助解决油菜种子的问题，西坛山村的村支书赶紧通过大喇叭通知村民。我老乡亲注意听了啊！这七幺九洪灾啊，对咱们村这个农作物啊，损失不小啊。咱们这个坡地、山地啊，这些种油菜，找咱们当地办公室登记的，抓起来啊，抓起来。听到通知，村民们陆续来到了村委会。很快，村委会办公室里站满了人，大家都急着登记需要补种油菜的面积。回去呢，我们局里汇总以后呢，跟那个市里边咱们协调，反正解决帮助农民那个调拨这个油菜种子。因为登记以后啊，才能把农民到底想种多少这个底儿摸得起比较清楚一点这样咱们那个调拨的种子时候就有准备了，不会说是调得过多浪费种子，也不会说是调得过少，因为是那个农时不等人。一般那个油菜在咱们这儿就是9月15号左右就开始种植了。洪灾以后这一个多月，为了减少农作物损失，郝俊丽几乎没有回过家，每天都在村子和村子之间奔波着。用他的话说，自己几乎就长在了地里。看到灾后的农田一天比一天好，他的心里也是一天比一天要踏实。我们作为那个做农业的，就是虽然是别人受灾了，农民受灾了，但我们感觉也是，我们也不愿意。虽然是自己没受灾，但是也不愿意。农民是丰收了，我们也是高兴的。这可能是职业习惯吧，就是啊。多年来，石家庄是西部太行山区多旱少雨、气候条件差，农民依靠农作物收入较低。为了改善生态环境，增加农民收入，从2015年10月起，石家庄市启动了太行山绿化工程，在山区大规模种植经济林。今年的719特大洪涝灾害不仅使石家庄西部山区的农业遭受了重创，同样也给山区的林果业带来了不小的损失。正在修剪枯树枝的贾德明是土生土长的石家庄市井陉县人。2010年，贾德明放弃干了近20年的煤炭运销生意，在井陉县板桥村承包了一片山头，转行种起了核桃树。7年过去，眼看着明年贾德明的核桃树就能挂果卖钱了，7月19号的那场大水却打乱了他所有的计划。长得倒挺好，在今年一次洪水，恰逢景气，好好的地变成河滩了，好好的树成了这了。贾德明的核桃树大多数都种在山沟里，山洪爆发时，大水顺着山沟冲下来，所有的核桃树几乎都过了水。尤其在山沟沟口，由于水势迅猛，大量泥土被冲走，存留下来的核桃树更是寥寥无几。现在尽管有的核桃树已经被扶起，但损失已经无法挽回。这个不是死了吗？死了还发绿了，发绿了有可能出芽，这样它出芽了还往里种，如果出不了芽了，该整农地了，把它打搞了。哦，搞了。是一颗都不落下？一颗都不能落下。弄笑了必须笑了。满地的乱石、歪斜的电线杆、被冲断的水管，看到投入了3000多万的山林受损，贾德明一蹶不振。如今想起受灾时的情景，这个爽朗的北方汉子仍然难过的只剩下叹息。咱们从咱们三个人到咱们井里边一共10几里地，我倒用步行走进来。照镜子一看，这里边全部是水，这倒还撂着水了，这树那些倒一片狼藉，到我这已经一片狼藉，特别难过呗，没法说，特别难过，特大洪涝灾害给石家庄西部太行山区的林业生产带来了巨大损失，井陉县、赞皇县、平山县等7个县区林业受灾面积达到169.43万亩，
其中严重承载面积39.79万亩，冲毁面积10万亩，直接经济损失10.05亿元。其中林果业受灾更为严重，仅仅是山区果园的受灾面积就达到了112.23万亩，直接经济损失3.9亿元。在这种时间呢，我们西部山区这个公众呢，急需要这个技术方面的指导，比如这个授业果园的这个排水，发生一些泥石流的果园要清淤，冲倒的一些果树还要复整配土。我们邻居啊，在第一时间抽调了这个30名专家，组成了5个这个技术工作组，深入到我们西部山区的赞黄、平山、灵寿、静兴等5个县区的，进行技术指导。景行县是受灾最严重的地区之一。景行县共有经济林8.7万亩，其中受灾面积达到5.15万亩，彻底冲毁的有1.8万亩。贾德明的果园受灾后，尽管道路没有完全修通，林业部门的技术员还是及时赶到了现场，指导他抢救果树。技术员第一时间指导一下，他说：“能扶了下扶，能扶了下扶，下扶起来再说。”所以说，咱们下扶这个树，到这儿他下干起来，这儿这树倒是服气了，这大门这倒是服气了。有了技术员的帮助，贾德明打起精神，一边开始扶正树木，一边清除道路淤泥。由于山沟下游的土壤被大水冲走，恢复土壤的工程巨大，贾德明决定先从山沟中上游受灾较轻的地块下手，先完成清淤工作，把能够救的树木先救活，以此来减少损失。慢点儿，在这儿，这。这一片100多亩的核桃林是5年前种下的，因为地处山坡中段，受灾情况要比山脚处好得多。但是仍有大量的淤泥被大水带到了这片坡地。地里边咱们种了红针药吧，这树，一个咱那个把这树那个淤了，等如果不清了吧，这树它死了，所以咱抓紧时间，赶忙就把这树先，清出来，那保证咱成活率。大量的淤泥堆积，树干被掩埋的厚度达到了60-70公分，如果树根呼吸不畅，很容易引发根部病虫害。像这样急需清除淤泥的核桃林一共有400多亩，为了抓紧时间，贾德明雇佣了10多个村民，并用自己购买的挖掘机，每天要加班加点干上10多个小时抢救树木。那现在清了多少了呢？现在清了连外边带里边要冲了要个15什么了吧。他因为前段时间吧，一下雨他不能干了，这咱那边天气好了，咱抓紧时间快点弄。早清除一天，果树就多一份存活的希望。尽管每天都争分夺秒清淤，但由于工程量太大，仅一个月下来，只有1/10的坡地完成了清淤。摆在贾德明面前的不仅仅是人手紧缺的难题，各种各样的难题都影响着清淤的进度。适当的再清来，如果不清的话，咱地没法养种。包括将来要，扎梗啊、旋梗啊，或者啥子没法种。把机器进不来。贾德明告诉记者，眼前这一片地还算比较开阔，清淤作业还算比较方便。他的另一片100多亩的核桃林进沟的道路十分狭窄，大挖掘机根本无法进入，只能依靠人工清淤。这个工程量他想想就觉得几乎不可能完成。这个速度相当慢，因为这机械进不去，一个树也比较大，树也比较大，也长得也比较密，所以咱们的大型机械它进不去。琢磨了好几天，请教了不少技术员，贾德明最终下了决心，专门去了趟山东，花了8万多块钱订购了一台小型挖掘机。人工干这活只要2个月干的呗，咱那个机器搞的话，计划的要8个多月的时间吧，到8个多月的时间的干完了。那您觉得投这8万多成本上划算吗？
黄酸，你现在用人工、一天也是好几百块钱，咱那一个机器呢，一个机器要能顶十个人干。除了想尽办法加快清淤进度，贾德明也没忘了同时观察核桃树的生长状况。随着时间一天天过去，被大水冲过的核桃树开始出现了病害，这让本来就着急的贾德明更加不安。你看这，它要了病斑，这，这倒坏了。哦。嗯。那现在准备怎么办？咱得。给技术员，让技术员过来看看吧，指导一下。下午，技术员马友廷赶到了贾德明的地里，仔细查看了核桃树。马友廷告诉贾德明，树干和树根、树叶一样需要呼吸，如果长时间在土里掩埋，土壤湿度过大，树干不透气，就会开始腐烂。海带这倒是腐烂病了。嗯，像这个杆子必须得去掉。咱要取烂。对对。把尽量取平啊，取平，不要撂刺儿啊，撂刺儿容易给它造成别的伤害。这个这像这海拔边啊，咱们涂点这个这，附子酸桶，早日把药啊，你看这病这个树过山药特别弱，对，三棵对，都得涂药。和农作物的短周期生长不同，果树的生长时间更长，需要注意的管护问题也就更多。看到不少核桃树又抽出了新枝条，马友廷告诉贾德明，别看这些树看似已经恢复了生长，但要安全越冬还是需要精心管护。今年这个雨水大啊，咱这个这杏树多啊，它多数的不好过冬，差不多的冻死了。为啥不咱把这它都没有木质化，咱们把这个你看在这儿它快木质化吧，咱把皮打它，它才长到木质化。重建果园需要大量的时间和投入，如何在恢复期间多增加一些收入，贾德明也有了一些打算。宁夏经济搞养殖吧，养点鸡养猪呗，这个我们这个山里边也比较适应这些东西。为什么准备养点这个？变了再增加收入吧，变了苗变了粉了，因为这土地恢复不了，变了苗粉，咱想法增加点收入吧，搞点养殖。贾德明说，今年的洪水冲走了这些树，却也给他带来了一些新的启发。现在一到休息的时候，贾德明就会走到山上去看看，在这里他想了很多自己过去从没好好想过的事儿。植被好的地方那些吧，他到底咱们这个要植被的地方，他把这个泥石料挡住了，他都冲不下来了，但咱们这个地下这个地下那些他做不成影响。这边这个好，这个植被没有这边好，你看他大概冲坏了，到冲进咱们这个地了。贾德明所指的这片山三年前是一片荒坡，几乎没有树木。随着石家庄太行山绿化工程的启动，从2014年开始，贾德明陆陆续续在这300多亩的荒坡上种上了十几万棵柏树。这次降雨中他发现滑坡都只出现在刚种下柏树泥土比较松散的地方，而种了2年多柏树的地方没有出现一处滑坡。贾德明感慨地告诉记者，靠山吃山，种植果树不能只盯着自己的果园子，更要看到园子后面的整座大山。等到果树的恢复工作结束后，明年的春天还有一件事情在等着他去做。必须要恢复植被，像这滑坡这个东西必须要恢复植被。绿化的话，对咱们种的这个果树有帮助是吧？起到很大的作用，起到要求咱们，这个山体逐渐这个植被好的话呢，对咱们这个高这个经济性作物起到一个保护作用，起到一个很好的保护作用。洪水肆虐，淹没了农田，冲毁了庄稼，很多良田绝收。但洪水冲不垮的是人民群众尽快恢复生产的期盼与信念。特大暴雨之后，国家减灾委、民政部针对河北省严重暴雨洪涝灾害紧急启动了救灾应急响应，派出工作组赶赴灾区指导救灾工作，组织调拨5000顶帐篷，协调北京市援助5000张折叠床、5000条毛巾被，帮助受灾群众做好临时安置工作。如今路通了，菜种了，在政府的帮助下，农业林业部门有针对性地采取措施，积极引导农民开展生产自救。
鼓励农民积极补种改种，尽快完成灾后重建，减少灾害损失。村民生活已经逐渐恢复往昔的平静。好，今天的节目就到这里，感谢您的收看，稍后请继续关注中央电视台财经频道的其他节目，再见。